嗨，我是微微，今天我们来学习中长针放两针。它在图解当中的符号是这样子的，一个 V， 然后左边一横，右边一横。大家以后如果在图解当中看到这样子的一个标示，它的意思就是中长针放两针。也称作中长针的加针。好，下面我们来学习它的勾法。它的勾法是钩针绕线一圈，找到下一个针目，穿入，将线勾出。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我们绕线一次穿过这三个线圈，相当于这里我们是勾了一个中长针。接下来，我们继续还是在这个针目里面再勾一针中长针，钩针绕线，穿过刚刚这个针目，在同一个针目里穿入勾出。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性穿入这三个线圈。这样，我们就是在同一个针目里面勾出了两针中长针，这个勾法就叫做中长针的放两针，也叫做中长针加针，大家学会了吗？